网上近日流传一段停车场闭路电视片段，显示一个司机驾驶住黑色开篷车，正要驶出停车场。出闸要俾钱就好正常啊，但个司机竟然恃住开篷车冇顶，单手托起闸杆，以为咁就唔使俾泊车费。不过个司机百物一疏，车尾后座个防滚架仍然勾到个闸杆，最终令成个闸杆飞脱。